各位，2022年啊，没几天就要结束了，马上就是新的一年了。东方西方啊，一般在传统文化中对新的一年都有很多期许。西方有所谓的 New Year's Resolution, 对吧？新年决心啊。东方也有所谓一年复始，万象更新，新年新气象。好像人生中一年的不如意，甚至一辈子的不如意，新的一年就自动翻了篇，一切都是崭新的啊！实际上虽然做不到，但的确大家对新的一年会抱有很多的期许，包括这个下下决心啊，许许新年愿望。有人说，哎，像这样的所谓的 New Year's Resolution 啊，不是自欺欺人吗？往往都达不到，又为何要下这个决心呢？我觉得该下呀还要下，为者常成，行者常至啊。也不是说下了决心一定能做到，但是连决心都不敢下啊，好像还没开始就已经输了。所以要下决心，尤其是搞创意工作啊，更要下决心。因为搞创意工作的人呢，他往往啊，他受到各种因素的影响，还真不是说我自个儿努把力就一定能成功的。特别是像做游戏啊、拍电影这种，它是团队工业化运作的，还真不是一两个人那拍胸脯这事儿咱就给做出来了，对吧？可是饶是如此啊，反倒是该下决心的时候要痛下决心啊，不要犹犹豫豫。那日本的这个游戏工作者啊，每年都有这么一个传统段子，就是一年结束之时啊，对新的一年展开展望啊，谈谈新年的愿望。嘿，那三立通呢，今年也做了这样的一个企划专辑，就是啊，我来看一下啊，是多少位呢？因为我看的是这个 VGTime 上面节选而来的版本，当然 VGTime 也非常贴心的给出了原文的三密通的链接啊，日文好的朋友也可以去看看。但是 VGTime 上面这个版本，这个节选的版本呢，对我们来说也足够用啊。是一共是141位业界人士呢，参加了这个三密通的企划，就是啊，展开新年之畅想啊，谈谈自个儿的新年决心。那 VGTime 上面列了一部分出来嘛，我就看到其中有一些人的新年愿望啊，我觉得挺值得关注啊，也和大家来做一期节目来聊一聊。比如说五十岚孝司，他提到什么呢？他提到啊，期待完成赤痕夜之仪式啊的剩余内容，然后就该考虑以后的作品了。显然这个是五十岚孝司对于新一年自己任务的展望。那五十岚孝司啊，是很多玩家心目中 IGA 嘛，是很多玩家心目中的这个大神级的存在。虽然啊，其实我们因为很多人喜欢把它叫做恶魔城之父啊，其实这是非常不准确的，因为恶魔城系列也不是诞生在他的手上。他加入这个科纳米的时候，恶魔城早都诞生相当的年头了。然后中间若干作，包括著名的月下，其实五十岚孝司也不是制作人，那月下他有参与，确实是重要的啊，脚本啊这一类，他是重要的开发人员之一，但是他并不是挂的制作人呐。实际上，我觉得五十岚孝司对于恶魔城系列最大的贡献，是他后来接手整个系列之后做了大量的整理工作，使得本来在时间线上相当混乱的恶魔城系列，实现了时间和剧本上的统一。那当然在他手上也有相当多优秀的作品，白夜的协奏曲啊等等。那五十岚孝司呢，是少数啊日本施行明星人制作，明星制作人的制度。可是后来往往这些制作人离开了老东家之后，你才发现啊，潮水退了你就知道谁在裸泳。很多人可能是错把平台当了自个儿的本事，离开了老东家之后啊，相当多的人都没混起来，对吧？这数量太多了，冈本集起啊都成了641本集起，坂口博信啊，当然后来做手游还不错，又或者说像道传进二啊，那卡普空的在里面占的比例相当多啊，反正数量太多了。包括像这个加贺昭三呐、啊，离开任天堂之后，当然任天堂也对他打压，可是后来自己也做了一些作品啊，包括新的这个叫维什么什么的，在 Steam 上面有卖的，也始终就不复当年了。
对吧？反倒是火纹系列，虽然现在的火纹跟当年的老火纹区别很大，可是起码现在火纹系列倒是越卖越多，虽然口碑未必是越来越好，是吧？所以大部分人其实离开老东家之后呢，都没混出个样来，而五十岚孝司呢，是其中少数几个离开了老东家之后，坐在老东家时期的所谓代表作的那种精神续作，却能够做得不错的，对吧？这个赤痕呐、或者我们叫它血痕呐、其实还是相当 OK 的作品啊。我个人，当然我不是恶魔城系列的铁粉啊，我从来都不是。包括像月下什么的，我其实也是跟着风玩呢，远远不像当年我朋友那样玩的，恨不得就是200%几的探索，一个角落都要去摸一下那种感觉，我从来都没有过。我对于这种类银河、类二 D 银河城的，我都不太喜欢，包括银河城，我也就是一般般的。导致这个 Prime 系列啊，就是 FPS 的银河城啊，其实它也不能用 FPS 吧 ，3D 的啊，我是很喜欢的，我非常喜欢。可是这个二 D 的我也一般般，所以我不能是恶魔，我不能算是恶魔城系列的这个粉丝啊，银河战士也不能算是。可是呢，五十岚孝司我还是挺喜欢的。啊，他发展的也不错，我也挺高兴。那希望他新的一年确实能把这个血痕的内容做完之后啊，开始新的篇章，看看是不是考虑啊，做点自己当年也参与的，比如说像《心跳回忆》，你也来一个这个精神续作啊，人家来一《心跳回忆》啊，你来一个这个《当跳回忆》啊，就是应当的当啊，别想歪了啊，也不错，对吧？第二个呢，我是看到这一位啊，这个。一经野英昭呢卡普空的说龙之信条2开发顺利，会在完成度更高的时候公布新的情报。卡普空呢，其实很有意思一间公司啊。卡普空就像很多第三方一样，长期以来施行均衡之策略，谁就是扶弱助强啊，谁这个是第一方谁稍微颓势一点的时候呢，他愿意帮一帮，或者愿意啊花点精力，谁特别强的时候呢，他反倒想着要稍微制衡制衡。那其实这种平衡策略，当然一方面是公司经营的理念的原因，另一方面也在于卡普空的确是有着相当强的左右主机大战、影响主机大战的能力。从当年的街霸2开始，一系列的轻板动作过关，再到后来的生化危机、恐龙危机啊，怪物猎人等等一系列优秀的作品，使得卡普空一直在日系厂商之中占有相当的地位，也是少数的在从 2D、3D 时代过渡到 HD 时代那个时间点上并没有特别迷茫的日系厂商。卡普空很快的找到了方向，对吧？虽然一直实力很强，那么这种强体现在很多方面，包括它其实各种类型的游戏都会去尝试尝试。我印象中卡普空除了体育类的游戏，确实我想不太起来卡普空有什么特别牛叉的代表作之外，似乎其他的类型 AVG、RPG、ACT 啊，动作天尊嘛都不用讲啊，就各种类型的游戏他都乐意做一做啊。而龙之信条呢，就是这种 RPG 的卡普空。当然 RPG 对于卡普空而言不算是他特别拳头类型的产品，但是龙之信条不错，一代起码我玩的还挺高兴。我前些天呢，我还在 Switch 之上面玩呢，我后来我又用 Win 掌机玩啊，就这个 Steam 我也买了， Switch 我也买了，诶，你看PS3 当年我就有撸将起来啊，就我很喜欢。那么这一次二代啊，希望也能做得不错。再来也是卡普空的平林良章啊，就是 Remake 系列的制作人，表示《生化危机4》的重制版将于明年3月24号发售了。我们现在正在进行最终，我读的是危机 Time 翻译的版本啊，所以如果翻译有错，也不是我的事啊，当然要感谢危机 Time 的人啊，给他翻译起来啊。那我们现在正在进行最终阶段的开发，同时准备为大家带来一些新的消息啊。生化危机系列啊，必然还会一直 remake 下去，其实已经 remake 到四代了，四代已经是生化新阶段的起手式了，尤其是生化5和生化6就已经是 PS3 时代的作品了，可能还能，因为你
对吧？你想，如果是《生化危机5》来做一下，能叫 remake 吗？可能也就 remaster 一下就足够了嘛。PS3 时代的作品了，所以5、6给它折腾完之后，我估计它这个 remake 也就 remake 的差不多了。接下来卡普空啊，应该会开始 remake 什么轻版动作过关呐、或者 remake 点别的类型的了。它这个 remake 的钱肯定是要给它狠狠的掐下去啊，因为其实我说过。优秀的 remake 是两边讨好的，老玩家也欢迎，新玩家也喜欢，厂商又能赚钱，而且口碑也不掉落，何乐而不为呢？对吧？再来啊，续田刚一啊，草蜢的，也就是苏打51表示，我正在开发一款新作。续田刚一一直是那种作者游戏的典型的代表，非常的特立独行，喜欢的人就喜欢到不行，恨的人呢根本就是嗤之以鼻，因为风格鲜明的人往往是这样的。那我算不算是特别喜欢呢？还 OK， 虽然他其中不少作品在我玩起来神神叨叨啊，确实是神神叨叨。我准备新一年我还要做这个英雄不在的三部曲的回顾呢，还准备要做呢。我因为这游戏给放在那个我姥姥家那房子里还没找，等我找回来之后我来撸将起来啊，还准备要做回顾。我还算是喜欢 Killer7 啊等等，我还算是喜欢，因为我这个人本身也有点神神叨叨。那么续田刚一新作开发之中，我也非常的期待啊。再来就是这个九条一马啊，绝体绝命都市系列的制作人表示呢，系列新作将在2023年公布。绝体绝命都市啊，是描写在都市中遇到极端自然情况下人们努力求生的故事。从初代至今呢，也不总是地震。我印象中好像还有过洪水类似的情况，也可能是那个天灾呢，我记不太清了。说绝体绝命都市我好像也没有每一座都玩，但基本也都玩过了，包括最新的我还在 Epic 上面买了4代之后一直就没怎么玩，几乎就没玩，一直想找机会好好玩一玩，始终就没怎么玩，但是我也有买。所以你看啊，这个新作会不会还是以地震为主题呢？还是说这个传染病啊，这个疫情的情况啊，还是说来点新花样啊？我觉得绝体绝命都市因为它是相对比较写实的，也能反映在这个自然灾害之下人们阴暗或者光辉这一面都能够同时的反映，因为往往事情是一体两面的，对吧？所以你看啊，它也因为它非常写实，非常的接近现实生活，因此它常常受到现实生活的影响，而导致他游戏不能够正常的发售。你比如说他做一个之前就遇到过很多次嘛，你比如说做一个这个地震题材的，结果正好日本就大地震了，那就不适合发售了嘛。就像合金装备2因为911啊被迫删减了很多内容是一样的。所以他常常遇到这种事儿，那希望今年啊世界都太平，这个游戏也能正常发售，正常公布啊，不会再遇到什么游戏刚公布又哪哪哪地震，哪哪哪有什么灾害的事情，是吧？再来啊，我还是比较感兴趣的是这位，就是往后翻啊，打月啊，打月钢太郎，他也痛下新年的决心啊，说这几年啊，各种星座新接连发售，我的心呢已经变得像300日元的外套一样破烂，我要安心休养。所以怎么说呢，2023年也会努力工作，但他表示他要休养啊，他说像生化危机打字间一样的这种感觉，其实就是一个 zoom 啊，就是一个休养。那我其实觉得啊，这个为什么，一个是因为我很喜欢打月啊，打月钢太郎我特别喜欢，另一个很重要的原因，为什么要特别提一下他的新年愿望，就我觉得啊，我们所有的朋友其实都是这样，文武之道一张一弛，有时候把自个儿绷得太紧啊，你可能就像前两天我的年鉴，我的游戏人生年鉴里面我讲到的这个话题，就是当你把自个儿绷得太紧的时候，你其实很难持续。这就像比如减肥，为什么很多人减肥失败呢？因为就是希望速成啊，希望说这个什么恨不得上来就吃水煮，然后每天练的自个儿跟他们要去练，要去参加奥赛似的，
这是一般人能扛多久啊？你很快就崩了呀。于是你就开始放弃，然后你就开始说什么欺骗餐，也别欺骗了，就欺骗就成常态啊，就放纵，天天放纵餐了，就对吧？就很容易是这样的。这其实要可持续啊，要懂得张弛有度。打月你看人家就张弛有度，我们都得张弛有度啊。坦白的说，你要是一位人物呢，世界会推着你走，对吧？我们像这种普通人呢，离了谁也都没太大区别，有时候也别把自个儿想的太重要，那对吧？所以该休息要休息啊，起码别把自个儿绷得太紧。要说哎呦，那我也想休息啊，谁不是为了这一日三餐呢？那是没有办法啊，手停口停，确实大家也都要工作，这没办法啊。可是工作之余或者怎么着的时候，也许啊，别把自个儿逼得那么紧，该放松要放松，也是可能是为了更好的出发呢，对吧？所以你看，大月刚太郎表示新的一年要休息啊，这开玩笑，那休息成什么样咱也不知道啊。再是明月忍阳啊，明月人家现在是自个儿的老板了，明月工作室的老大了，对吧？说2022年是同步推进组建团队开发新技术制作新游戏的一年，目前我还不能谈我手里的项目，不过我想它会令人感到惊讶啊，希望这个惊讶啊是好的一面的惊讶，别到时候一看哗怕青草啊。当然了，网易给他投钱也不可能让他去做怕青草，就一看做一手游开箱的啊，那是惊讶啊，那可是惊吓的惊讶，是吧？希望明月说的惊讶呢是往好的方面的惊讶。其实我觉得新工作室啊也未必非要一下就石破天惊，明月当年也有代表作啊，除却如龙系列之外，他也有代表作超级猴子球啊。如果你想要以手机或者说以这种啊相对不那么大的体量的游戏为起手式的话，先做做这种类型的休闲小游戏也会不错啊，也会不错啊。总之希望明月啊新的一年真能拿出好的作品来。再来就是啊，当然还有很多人都说像神谷英树啊、横尾太郎啊等等啊，他们就不一一细细道来了。最后一个我想和大家聊的呢是外山圭一郎啊。外山圭一郎说到野狗子的开发渐入佳境，本作表现在很大程度上将决定我们未来的发展方向。所以对于啊 Boker 啊，这个就是他的新的工作室，是赌国运啊，赌社运的一款作品了。显然外山圭一郎对这款野狗子寄予厚望，实际上也不光外山圭一郎寄予厚望，我们玩家也都抱有着热烈的期待。虽然到现在为止野狗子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类型的作品我们还是不能够得见其真言，可是我个人对于外山圭一郎的这款新作是非常期待的。外山圭一郎，因为我本人是恐怖系列的这个算是这个非常喜爱的这么一个内容消费者了，因为恐怖游戏、恐怖电影、恐怖小说什么的我都是如数家珍啊，大家也知道我非常喜欢。那因为如此呢，其实有时候见得多了也就不外如是啊。当年你第一次见到送披萨之后怎么还连带疏通水管，你讶异啊，你说这可以的吗？哎呦，我怎么没遇到这种事儿啊。现在你就觉得这有什么意思啊，那开玩笑，这水管送个披萨连带疏通水管，那不是题中应有之意，你会觉得疲乏，你会觉得无趣，对吧？可是外山圭一郎是少数的几个在我玩过看过读了那么多恐怖相关内容之后我仍然对他满怀期望的啊，就是他的作品我仍然觉着一定能让我吓得嘚瑟啊。所以我对于野狗子是极为期待，我也不觉得二三年这东西就能做出来，但是我希望二三年是不是能够啊公布更多的内容呢？东京电玩展还是E3还是什么时候啊公布更多的内容，然后是不是到了年底 TGA 之前后再放一个 demo 出来给大家试一试，这是我希望啊二三年咱们的玩家能有这样的一个待遇啊。好，就是这些日本游戏制作人的新年愿望、新年决心和大家聊聊啊。那不知道大家有什么新年决心啊？我也在想，新年我的一个新年决心
其实我常常给自己乱下一些决心，也常常都做不到。但是今年我的一个比较，我觉得是非常切实可行的一个决心是，要在咱们的视频节目之外啊，尽量拿出一些别的作品来。具体的先还不说啊，说了又给大家，到时候又被大家嘲笑。有的时候啊，我是因为我真是不把各位当外人，所以我有什么想法，有时候很不成熟，就喜欢跟大家先说说。其实我是把它理解为一种朋友之间的闲言碎语，结果很多朋友呢反过来拿这个事儿啊揶揄我说啊，你这怎么回事啊，你那怎么怎么着的。所以我现在我也学乖了，我们也少说多做，是吧？开玩笑啊，看来很多事情都跟搞批判一样啊，这玩意儿要少说多做，关起门来搞。好，那就和大家说这么多啊，然后广告时间呢，淘宝店各种有趣的收费节目，游戏类的、非游戏类的，风俭游人呐，喜欢的就自己去看一看，挑满意的买来听啊！谢谢各位收看，也谢谢各位支持。本期节目到此为止，咱们下期再见。